那个我有对香港所去，也去港所啦，港所去反映了哈，啊，厂商有答应讲哈，啊，最近的来过来改善，改善的。啊，其实迄嘛不是讲介严重啦，只有稍微一丝啦，啊，较无病哈，就是讲伊要排泄中间，哈，大妈加比迄个咱这个阿门头的，迄个侧骨的阿门头面有较。到了一公分尔啦，啊！你着知影即款民众吼，咱的要求，咱的监督吼，拢真迄个，真严格，严格比较严格一点，严格把关。我是感觉是真好的代志，咱不排斥他们的想法哈，这是好的一方面。总是希望讲这个工程会当符合咱的民众，又个会当达到它那个防洪的效果嘛。对对对，是。那说落来吼，咱嘛知影讲，头拄啊，你顶有嘛有讲过，因为这个所在过去。在建设的时阵，在开发的时阵，较无重视到民众的一寡休闲娱乐啊，所以可能一寡绿地也好啊，活动中心也好，可能就要为即马大家开始争取。那所以我们也知道，可能里长您在任内也开始在帮里民做这一部分的一个推动跟争取。那我们是不是也先来看一段 VCR？这片占地 2.4 公顷的空地是学校预定地，目前闲置中。由于地形方正，位置适中，里长认为可以开辟成高南里民的绿地，希望向市府教育局争取代管权。爱咱政府来支持，啊无，伫这个砖头也无什么经费哈。这是啊，阮是讲，乃当政府先初步甲这个建设落好势，啊，阮来代管哈，啊，阮来用一块资金来运用来个整理，我是感觉安尼。因为高南里大多属于旧部落建筑，里内并没有规划停车或者是公园设施。如果能够代管校地，可以美梦成真，将是地方一大福音。这个所在真快啊，初步我会当用一个菜园啊，啊，规划较好势啦，或者民众来使用来种植哈。啊，第二项就是讲，因为阮家所在矮，啊，车拢停，我别停，我用一个较简单式的，吼，让当临时停车。啊，来当个囡仔当有活动吼，是甚至讲这规个学校这个全部往这个这个脚踏车诶不搭通安尼行吼，安尼会当互民众较侪诶活动个空间。不过里长也坦言，不管是代管校地或者是开辟成绿地，相关的经费需求都很庞大，关于经费来源也将会是一大挑战。是，你顶阮头拄仔看到，你看到迄个空地吼，真正是若是会当开辟了后，若是会当代管，安尼地方会当讲里面就会当加一个所在，通好散步啦，吼休闲拢袂歹。啊，即卖敢有进一步的进度？伊进目前迄个就是我不只讲的讲重划区啦，啊，重海，哎，不是霞海重划区啦，嘿。啊，迄个应该差不多年底以前看会完工袂哈。啊，完工了，伊就爱对政府这个做一个验收嘛。哦，啊，验收了，因为我拄只有讲，就是讲阮砖头吼，只有是无空地嘛，对啊，嘛无公共设施的一个环境吼，啊，真会当讲会当运用，我是寄望伫讲这个，吼，伊验收了，吼，伊有交地给政府嘛，吼，啊，咱会当运用就是，这个学校有用地，吼，啊，都离阮的。厝边拄好有一个国小甲国中有定地，大概是2.4公顷啦，吼、嗯哦，大小适中。啊，拄好吼，我足想讲吼，足冲动想讲，伊去参观人个社区，感觉讲吼，有一寡工课会当学来遮做吼。啊，初步我就想讲，啊、哦，就咱个停车问题嘛吼，啊，就来为一块临时停车场吼，互咱民众去使用吼、哦。啊，阮遐个习性拢足爱种菜嘛。啊，我就是讲，有哪个规划一个，吼，这有机农场，或者人去使用吼，而且内底爱电嘛，吼，还有照明吼，而且设备，咱是嘛讲政府方面，甲这个先来跟建设最基本的迄落吼，一些基础建设吼，先甲伊处理。啊，来交予阮接管，啊，当然伊啦，临港要去也靠咱得，吼，咱得行嘛，啊，这段时间可能况且5年啊、10年也不一定嘛，吼。啊，嘛，甲袂造成咱的一寡这个脏乱点的造成。嗯，的确哈，如果说以中短期来看，好，咱会当帮忙代管这个校地，免予伊安尼底下洗棒糖啊闲置底下。一方面呢，咱里面有阁加一个通好运动休闲的一个好所在哈。那除了这以外，你对你敢讲是有用现有的一寡设施，比如讲活动中心啊，无安尼里面拢伫倒位咧从事休闲活动。这是我拄啊，
我的机会啦哈，我大概应该是几年啊？我市里面的村长嘛，啊个市里面的理事长啊、哦，就是民国92年，我接这个理事长的工课啊，伫咧92年将会接接啊第五届啦，果然咪小我的两位理事长哈。迄阵开始了还是啊，我就是为针对咱内政部咧推动咱啊设计总体营造。啊！挑战2008设计总体营造，这个工作哈，第一我是针对囡仔的课后辅导开始来做，好、哦、好是，哈、啊，课后辅导来做是重点是讲，伊四点外囡仔放学了后，哈啊，就倒来厝嘛，哈啊，伫这个，我了讲拢大拢趁食人较济嘛，啊，所以家庭是大人拢上班较济哈，无人，基本5点有时加班到7点，嗯嗯嗯啊，这段时间空档囡仔。咱遐个民众的经济若较好，伊就送去这个安亲班啊、补习班啊。系系，啊，若较经济较歹，就是变成底下农，人讲农年流年安尼啦。啊，所以阮是较集中遮囡仔来照顾，啊，好时阵人会当放心去上班。是是。啊，基本教育就是讲啊，做人啊，一寡迄个人文道理，咱去甲灌输遮个代志。好，就是唔是讲主要唔是要诶，甲囡仔功课加强，是教因周边做人做人做事的道理啦，哈、嗯，就是帮忙带小孩，但是课后辅导的部分，咱是较加强伊的生活教育的部分。对对对对对，嗯、啊，然后你迄个工课中吼，我都各有去推动一寡诶才艺的补习哈，啊，第一年用咱政府的资源啊，然后啊，第二年开始拢自费啊，包括。基础英文包括绘画，包括画图，包括读经班，这拢是老师拢，拢钱拢是学生家用啊咧。啊，咱提供给囡仔，免去走出去外面，对啊，安尼走撞，安尼时间够危险，嘿。对，这是囡仔部分。啊，伫迄个中间，我叫做客户，迄个老人福利，哦，老人福利来讲，哈，对，我上头先就是迄个。啊，迄、那个老人居家访视嘛，哈、啊，较早做火候传情的，迄部分啊了，佮做啥？做上进步进，从推动上个方向就是老人之间照顾服务。好好好，就即马拍要开始啊嘛？唔是，已经另外年代的，都已经推动啊。好、嗯，即马感情啊，做啥？啊，做日间日托照顾关怀据点，关怀据点，今年已经90几点啊？哈哈，是90几点啊？我哩阵啊是10点其中第一推动的其中一个社区哦，所以讲、啊、其实你丢你伫社区里所丢的点代、嗯，其实是跑得很前面做这个社区营造的部分。對對對對所以刚刚我们从 VCR 从这个里长的访谈当中哈、嗯，我也当发现讲，其实你丢你对这个里代的这个感情放很深、嗯、是是啊，所以你听到基层的心声，需要啥货，你就替因安尼来完成。为数是咱。这个地方的土地公安呢，有求必应，是安尼。剩下最后的一点时间、嗯、我们是不是再请里长来跟我们分享一下未来你个想要继续什么方面的推动？好，未来这四年咪，就是讲，现目前咱看到的哈，拄则我有讲，就是讲，迄、那个饮水的部分，去年甲今年心情无同哈，就是我无讲出来嘛哈，就是讲去年还佮饮水足严重，你得坐咧等啊。啊，今年来讲，因迄条排水已经做好啊，水方面一部分会无问题。但是，阮的规个腹地吼较阔，阮的主体的主要都水沟吼还阁无够。我是咧讲，这个地下这个上涵水沟吼，咱要阁加完成。吼，上个大目的就是讲排水要独立。吼，咱今目前还阁含这个灌溉的沟渠的共用嘛。啊，拄则我有讲就是讲，那你灌溉咱水就歹排啊，莫讲去引导水啊，所以一部分我咧客户讲是毋是，吼会当来独立，吼啊倒落开辟，吼、啊、当然，吼阮后港巷即摆有一个12米的，已经推动2-3年啊，吼啊阮阁继续来推动迄个12米啊，做起来会当造福咱即个八卦寮迄边要行，就一阵是方便，吼啊阮个人本身吼啊阁有一条汤公河这边的吼，啊这是迄那是三角道路。啊，那是头3-4米安尼尔，啊，弯弯翘翘。咱即摆建议讲掠直，啊，甲扩宽、拓宽了，直接通迄个高雄，咱的北五合里的迄个北定二路，啊，进到咧拓宽工程遐。是，所以吼，一旦为咱李长的访谈当中，一旦看得到李长对着地方的用心。对着民众的一挂需求，拢非常的关心，而且爱答应因，都爱做好，说到就做到。
对，所以呢，我们真的就是觉得里长的这个对基层的这个服务，就真的很像地方的土地公有求必应。所以呢，我们也要祝福里长在任内呢，业务一切推动顺心如意，继续获得民众的一个支持哦。谢谢。那接下来呢，这个单元社区的这个报杯啊呢，要提供大家社区的艺文讯息，社区报杯啊，一起来看看。前辈艺术家致敬系列还真于艺普天山百年纪念展，从即日起到6月26号为止，地点在高雄市立美术馆。异样眷恋莫迪里亚尼与他的朋友展，从即日起到7月31号为止，地点在高雄市立美术馆101到103展览室。2011高雄奖展览，从即日起到7月9号为止，地点是在高雄市立美术馆。爱之礼站首部曲生命礼俗文物展，从即日起到9月6号为止，地点在历史博物馆。走进城市的未来序曲《海鹰仕途旅运模型展》，从即日起到12月31号为止，地点在文化中心前厅展演平台。谢谢您收看这集的《公立火力哉》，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再会。